世界那么大，感谢你可以看到我。节目开始前，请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。观音100签常见于主寺、观世音菩萨之寺庙，又称观音签，是华人世界3大签诗之一。此签小溪行船之象，凡事先难后易。等到一路顺风之时，必须更修身积善，布施，不要画地自限，凡事随缘，无需强求。上签下签殊途同归。在签诗的吉凶上，即使抽到大吉的上签，如果粗心大意或骄傲、傲慢，好事也会变坏事。反之，如果抽到下签时，能够谨慎而为，步步为营，努力去改善所求之事，那么危机自有转机，大事化小，小事化无，逢凶化吉的机会绝对存在的，千万不要灰心。透过求签，我们可以获得生活、工作、感情、健康等各方面的指点迷津，从签诗中提醒我们谨慎而为，或者祝福我们心想事成。在求签的过程，我们得以从神明无私无我的智慧中获得一点生活的解答与抚慰。人生的习题，上天或许不会直接给我们答案，但一定会给我们找到答案的机会。希望之路不止一条，你永远有机会改道而行。感谢你的收看，这期分享就到这里，欢迎留言给我们，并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，就能收到最新最快的节目通知。我们下期节目见。